我是被抱错的真千金，可在亲生父母眼中却是衬托假千金富贵的工具。但他们不知道，我的养父母可比他们有钱得多。于是，在亲生父母精心为假千金安排的综艺舞台上，原本被以为是垫脚石的我，成功打肿了所有人的脸。顾荣，我警告你，不要设想不属于自己的东西。中年女子保养得当，一身贵气，正不屑地看着我。不是，我设想什么了？我就回来认个亲啊！刚收到我是林氏被抱错的真千金的消息时，我是懵逼的。深思熟虑后，我还是选择回国，准备见一下亲生父母，却没想到迎来的是这样的场面。见我没反应，中年女子继续说：“只要你和林雪一起上一档综艺，作为她的对照组，衬托出她的富贵大小姐人设，事成以后，我们可以给你10万。我们已经调查过你的背景了，对你的家庭来说，10万已经是很大一笔钱了吧？林雪就是假千金，不过很显然，林氏只认林雪这一个女儿。”我嘲讽地笑了，10万，我头上的头饰都不止这个价格。至于家庭背景，那是我的养父母为了保护我才这样设置的。姐姐，我看你好委屈的样子啊，你可别往心里去。我妈妈说话就是比较直接。一道柔弱的女声传来，正是林雪。我被她的茶言茶语哽住了。你哪只眼睛看出我委屈了？中年女子听罢，却立马怒视着我。你有什么好委屈的？难道真在奢想林氏大小姐的位置？野鸡还想飞上枝头做凤凰了？瞧你这穷酸下贱样，唯一用处就是在综艺里给我们林雪当垫脚石。被这样羞辱，我忍不住了。我不想知道你们有病，别给我表现得这么明显。抛下这句话，我转头打算离开。亲生父亲林峰突然拉住了我。虽然你没法成为林氏大小姐，但只要你好好配合我们，这样吧，给你20万。我怒极反笑，甩开了他的手。他却仿佛完全感受不到我的拒绝，自顾自地给我介绍起综艺来了。原来这档综艺是林氏一手操办，其卖点就是真假千金的对比，目的则是为了让林雪的富贵大小姐人设在娱乐圈站稳，是一场对林氏以及对林雪自身发展都有好处的营销。合着我就是你们 play 的一环，纯纯的工具人呗。我本想打电话让管家来接我离开，可就在这时，中年男人介绍到了综艺的最后目的地西维亚庄园。这不是养父母送我的成年礼物吗？我佯装无知问道。综艺最后要去西维亚庄园？中年女子轻蔑地看着我，谅你这个乡巴佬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。林雪装似好心地替我解释，姐姐之前没资格接触这种东西，不知道也很正常啦。至今也没有人知道西维亚庄园的主人是谁。林氏也是用了很多手段，才让那边的人同意我们在外圈进行拍摄呢。笑死，庄园的主人就在你们面前。不过我怎么完全不知道林氏要来拍摄这件事？冲着这份疑惑以及我想看好戏的心情，最后我答应了参加综艺。很快就到了综艺开拍的日子。这档综艺被命名为真假千金，并且面向全网直播。在参加综艺前，我做足了功课。我得知林雪在参加这档综艺前，就是小有名气的娱乐圈小花，积累了不少粉丝。不过最近有相同定位的小花进圈，所以林雪热度不比从前了。这也是他们要扒着我炒热度的原因之一。是啊，真千金假千金，一个高贵如天上星辰，一个在他们眼里低贱如地上尘土，多么大的对比！呵呵，可最后到底谁是星辰，谁是尘土，就不是他们能决定的了。第一期主题定的是真假千金 SKP 商场之行。凭借林氏的不断造势，在直播刚开始后，一堆人就涌入了直播间，表白亲亲雪女神。哇塞，还是第一次看到真假千金一起上综艺呢。好担心雪雪啊，听说真千金是普通家庭出身的，不会因为嫉妒心对雪雪下黑手吧？前面的也不至于这么恶意揣测别人吧？而且人家本来就是真千金啊。主角还没出场，弹幕就吵了起来。导演发话了，第一期呢，真假千金要在 SKP 商场里进行购物，购买的衣物是后续的节目中要穿的，这算是一个热身环节。我和林雪几乎是同时出场，林雪一张小脸楚楚可怜，穿着一身貂牌走到了镜头前。我呢，化了个淡妆，上半身 T 恤，下半身短裤，主打一个简洁。这套衣服是林氏夫妇要求我穿的，务必让我衬托出林雪的光鲜亮丽。不过我在出场前把衣服替换成了类似款式的私人定制，他们似乎也没发现。弹幕看到林雪出场，立马沸腾起来。雪雪还是一如既往的美丽啊，这就是千金大小姐吧？这一身加起来都6位数了。真千金怎么就穿成这样啊？好土！不过真千金长得好漂亮，个人觉得比林雪还好看。此话一出，弹幕又是一阵腥风血雨。林雪向我示意了一下她手中的黑卡，在镜头看不到的地方露出得意的笑容。姐姐，这是爸妈给我准备的黑卡，等会我们一起用吧。黑卡？这我还真没有，因为我要买什么都是直接配货到我家的。出于好奇，我问了一嘴，这张卡额度多少啊？林雪脸上表情更加傲慢。100万。没我想的多。弹幕却先炸了。真千金是叫顾荣对吧？感觉好势利眼啊，哪有人上来问额度的？天地良心，我真的只是好奇里面有多少钱。顾荣心机好深，好讨厌。林雪太善良了，还把黑卡分给顾荣一起用。也有人打抱不平，父母偏心过头了吧？怎么只给林雪卡？顾荣才是亲女儿吧？顾荣毕竟是在普通家庭里长大的，对这些没有概念也很正常，大家恶意别太大。不过对我的恶言恶语还是压倒性的多，我对此不以为然，自顾自地去了别的柜台。林雪见我不配合，咬咬牙跟了上来，毕竟没有我，怎么衬托她呢？
我现在所处的柜台是 S 牌项链，一条的市场价在50W、300W 之间，这是我平时常买的品牌之一，所以就顺便来看看。镜头适时转移到项链的标价上，于是我又双弱被骂了。顾荣好自私，这边最便宜一条都要好几十万，买了这条别的几乎啥也不能买了，太贪心了吧？小雪在一旁看上去好尴尬，好恶心啊！顾荣真不想见到他了。林雪声音娇软，像是突然想起什么似的，敲了敲脑袋。哎呀，这个牌子，我今天戴的项链就是这家的。她把项链展示出来，硕大的珠宝在灯光下闪闪发光，我却皱起了眉。这条项链好像是假的，不能100%确定，我没有立刻质疑，而是问林雪。林雪，这条项链能不能给我看一下？林雪掩住嘴，一脸无辜。姐姐你小心一点，这条项链要60万。弹幕又闹了起来，这个顾荣怎么直呼小雪的名字啊？好没礼貌。他这是嫉妒了吧？摄像机拍清楚点，别给他机会动手脚。林雪不愧是娱乐圈第一大小姐，一条项链都要60万。只有我一个人觉得林雪说话腔调茶茶的吗？我接过项链仔细端详，确定了自己刚刚的想法。S 牌项链的内壁会有精巧的 S 型印记。这条项链虽然内壁也有 S 型印记，但见识过真货的我一眼看出印记不够正。我把项链还给林雪，直言这条项链是假的。弹幕轰的一下沸腾了起来。顾荣这是在干什么啊？想疯了吧？他哪来的自信啊？说人家千金大小姐的项链是假的？我怀疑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个牌子的项链。前面的这哪用怀疑？人家林氏夫妇都说抱养的顾荣只是个普通人家。一时间直播间里全是对我的怒骂。林雪眼里飞快地闪过一丝心虚，她抹了抹眼睛，显得十分委屈。姐姐，我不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在你眼里是我夺走了你的人生，可是这也并非我能决定的。姐姐，你不应该用造谣项链是假的来抹黑我。短短2句话，淋漓尽致地体现出我的恶毒和林雪的无辜。弹幕听罢，辱骂的话语刷得更快，来直播间看戏的人也越来越多了。我懒得解释项链细节的问题，只是冷冷道：“那就让柜姐给我们验一下货吧。”弹幕开始冷嘲热讽：“不是吧？他也不怕打脸，这么勇，为了热度连脸面都不要了。那就验货呗，雪雪还怕了你不成？”林雪的眼眸里蓄满了泪水，十分可怜。姐姐，你这样是在羞辱我。就在这时，柜姐走了上来，请问是要我提供验货服务吗？林雪傻眼了。与慌乱的林雪不同，弹幕倒是非常兴奋。快验！狠狠打顾荣的脸。雪雪太惨了啊，什么也没做错，还要被这样侮辱。林雪是不是在心虚啊？脸都白了。有病啊！人家明明是因为受到侮辱才白脸的。我替林雪回答，那就麻烦你了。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，林雪没有理由拒绝。我抱着肩，对鉴定结果翘首以盼。林雪脸灰白一片，双腿微颤。15分钟过去，鉴定结果出来了。柜姐面色略微严肃，开口：“小姐，这条项链确实是假货。”随着这句话的说出，直播间都炸了。我靠，反向打脸了？怎么可能啊？是不是顾荣买通了柜姐？脑残粉收一收尾吧，顾荣哪来这么大权力？我天，小雪买的竟然是假货！只有我好奇，顾荣是怎么知道这是假货的吗？林雪缓缓抬起头来，眼眶泛红。我不清楚这是怎么回事。这条项链是我朋友从国外带回来送我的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假货。3句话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，真是好手段。不过弹幕也没那么好糊弄，虽然有一半人表示理解和同情，但另一半人认为林雪是在说谎。第1期综艺就在这样的氛围下结束了。刚结束没多久，我还没来得及离开拍摄现场，林氏夫妇气势汹汹地找上了我。顾荣，你什么意思？10万块还要不要了？陈静，我的生母拉下了脸，怒气冲冲地瞪着我。关我屁事，你们买假货我还说不得了。林雪站在一边，泪水不停地滚落，看得陈静心疼的不行，立马冲过去安慰她。顾荣，你现在立刻在微博上发一条声明，承认自己因为嫉妒买通了柜姐。林峰，我的生父阴毒地命令我。我简直满头黑人问号，他们到底哪来的脸命令我做这做那？见我一脸不屑，陈静气得想给我一巴掌，却被我闪身轻松躲过，还给他扮了个踉跄。我翻了个大大的白眼，正欲扭身离开，背后传来了林峰威胁的话语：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顾荣你等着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我可不怕。回到临时买下的别墅，我拜托我的好哥哥顾念帮我调查一下林家的近况。顾念是在国外声名赫赫的黑客，对外的身份则是计算机博士。不出20分钟，林氏的资料已经发送到我的邮箱了。哦呦呵，如我所料，林氏远没有面上表现出来的那么富贵，目前正面临着融资问题，就等着真假千金这档综艺来逆袭翻盘。就在这时，我哥突然打了个电话给我，我一惊，要知道平时没有急事他从来不会打电话。小妹，我刚刚发现林氏那边要给你泼脏水，需要我把消息拦截下来吗？吓死我了，就这样。哥你放心，我能处理好，随便他们发去，要知道跳得越高，摔得越痛。第2天，井号顾荣疑似被包养井号这条热搜登上了榜1，配图是我从一辆法拉利下车，而车窗内隐隐约约可见一名男性身影。这特么不是我回国后会见的合作伙伴吗？这次我回国不仅是为了与亲生父母会面，还是为了与陆氏谈一笔合作。照片上的男人是陆氏集团的小公子陆廷峰。在林氏的推波助澜下，热度不断发酵着，网络上充斥着对我的怒骂。
怪不得之前顾荣能认出假货啊，原来是因为被男人包养了。这种贱货都不配和林氏千金站在一起，玷污了我们小雪。能不能让顾荣滚出综艺啊？我只想看小雪清纯可爱的样子。加一顾荣滚出综艺。我讽刺一笑，林氏可不会让我就此退出综艺，他们巴不得我摔得稀巴烂，好把林雪衬托成一朵冰山雪莲呢。电话响了，一接起，那头传来急切的解释声。顾小姐，很抱歉让您陷入这样的境地，我现在就去澄清，告诉所有人您是我们陆氏尊贵的合作者。无妨，这件事不怪你们，不过不用告诉别人我是合作者，你只要宣称我是顾人的女儿就行了。我还没玩够呢，等到了西维亚庄园才是最终收网的时候，所以我的身份现在可不能暴露了。在陆廷峰的解释下，我网上的风评逐渐好转，不过不相信的人仍旧居多。顾人女儿什么的太扯淡了吧，顾荣就一普通家庭，哪里来这样的顾娇？我强烈怀疑是林氏为了维护真千金收买了陆小公子。我有个猜想，是不是别人包养了顾荣，然后让陆小公子出来澄清？类似的阴谋论比比皆是。就在这样的讨论声中，第2期综艺要开始了。导演提前在网上发了预告。第2期综艺里，真假千金要各自依靠自己的人脉邀请来一位男伴，这位男伴将在未来陪千金一同前往西维亚庄园。看到这条消息，我立刻想好了人选。哥，我思来想去，只能来拜托你了。我冲着电话那头的顾念撒娇，你就不怕身份暴露了？我勾起唇角，嘿嘿，知道你叫顾念的人可没几个，大部分都叫你维克托不是吗？到时候我们一起去西维亚庄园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是谁同意林氏进去的。刚挂断电话，陆廷峰又给我打了过来，他告诉我林雪邀请了他当男伴，并询问我要不要同意这件事。笑死，我当然要他同意了，这样这场戏才够精彩不是吗？拍摄当天，我和林雪提前到了录制现场，至于男伴，则要等直播开始后，我们再分别请出来。林雪见到我，嘴角勾起轻蔑的弧度。姐姐，你知道我请来了谁吗？这次可没有陆廷峰来帮你了。我嗤笑，当然知道啊，毕竟陆廷峰在来之前还打电话告知我呢。很快，直播就开始了。由于之前的包养事件，这档综艺火爆了全国，一瞬间，弹幕就充满了屏幕。顾荣还好意思来录制啊？暴走亲戚小雪，好好奇他们请来的男伴是谁啊？顾荣那种人，请来的不会是自己的金主爸爸吧？哈哈。导演让林雪先邀请出她的男伴，在一阵欢快的音乐过后，陆廷峰从红幕后走了出来。陆哥哥，林雪像一只欢快的蝴蝶，小步跑到陆廷峰身边，挽起了他的手。陆廷峰面部僵硬，显得有些尴尬。弹幕对此浑然不觉，磕疯了。啊，这就是金童玉女吧？姐妹们，我先磕为敬。配一脸啊，太赏心悦目了。只有我在意的是，为什么林雪能请来陆廷峰吗？之前陆廷峰澄清的时候却说顾荣是顾娇的女儿。前面的很明显啊，陆廷峰是为了林氏风评才出面帮顾荣的，实际上顾荣就是被别人包养了。但我怎么感觉林雪和陆廷峰看上去不太熟？你是杠精吧？难不成还能和顾荣熟？姐姐，你快把你的男伴请出来吧，我和陆哥哥都很期待呢。说完，林雪把身子往陆廷峰身上凑得更紧。陆廷峰绷紧了肌肉，求救似的看了我一眼，我装作没看见，转过了头。此时红幕拉开，我哥闪亮登场。走出红幕的男人个子很高，眉宇间带着冷感，一双狐狸眼却微微上挑。马德，不得不承认，我哥人模人样的时候极具欺骗力。林雪瞧见顾念的模样，眼里流露出浓浓的妒意。弹幕那边已经流起了口水。哈斯哈斯哈斯，我宣布，他就是我的老公了。放屁，明明是我的老公。顾荣怎么请来这么帅的男伴的啊？谢谢顾荣姐，一饱眼福了。恶意的揣测开始出现，能不能有点骨气？顾荣这种货色请来的男伴会是什么好东西？顾荣是卖的，我看这男的也是鸭子。我哥看到那些不善的弹幕，冷冷勾起嘴角。以我哥那个性子，事后绝对会利用自己的黑客技术，把屏幕后面发表不当言论的人一个个揪出来。我默默为屏幕背后的那些人祈福。林雪走上前，不怀好意地打量着我们。姐姐，不给大家好好介绍一下你的男伴吗？还没等我说话，顾念一把挡在我面前。幸会，我是一名计算机博士。嘴上说着幸会，但顾念的表情却像是在看臭虫一样。计算机博士，这是什么鬼设定啊？你们信他是计算机博士，还是信我是秦始皇？林雪一脸不信。姐姐，你就让你的男伴说实话吧，都是一家人，我们也不会嘲笑你的。就在这时，屏幕上突然闪过一长串字。是他是我想的那个人吗？维克托博士啊。国内可能不太了解，但是作为计算机专业的留学生，我真的是梦里都能见到这个男人。啥？还真是计算机博士？我去，我百度搜到他了，人家国内外的奖都拿到手软，是真的大佬。顾荣到底什么身份啊？能请到这种牛人？看到弹幕，林雪的脸僵了。我怎么从来不知道你还认识这种人啊？他有点急了，连姐姐都不喊了。我奇怪地回答他，我们才刚认识没多久吧，你不知道也很正常啊。弹幕这时也没那么偏帮林雪了。林雪好奇怪啊，她从刚刚开始就一直在带节奏，表面上一副为顾荣好的样子，但做出的行为却截然相反。这不就是绿茶吗？现场气氛一时十分尴尬，导演看不下去，急忙出来救场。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吧，通过问答来考一考千金与男伴之间的默契程度。我看到林雪松了一口气，手里攥紧了一张疑似小纸条的玩意。又有乐子可找了。这一轮是我和顾念先上场。
做了差不多20年兄妹，哪怕没有事先准备，我们仍旧对答如流，默契十足。对不起，我磕起来了。他们是有多了解彼此啊？看到弹幕，我哭笑不得，这可不姓磕啊。在我们的对比之下，林雪和陆廷峰的表现就显得不尽人意了。尽管林雪疑似在节目组的安排下事前通过气，但她实在太过傲慢，背也背得坑坑洼洼。两个人给人的感觉就是，对不起，我们不熟。这也太尴尬了吧，好失望。想到刚刚看到的那张小纸条，我走到林雪身边。妹妹，我刚刚看到你手里拿着一张小纸条，那是任务道具吗？林雪急忙反驳，还把手掌张开给我看。是姐姐，你看错了，我手里什么东西也没有。先我一步，陆廷峰开始拆台。你是放在口袋里了吧？林雪彻底慌了。最后果然从他的兜里发现了一张小纸条，上面写满了标准答案。陆廷峰继续道，请贵节目组不要先斩后奏，在开播前突然要求我提供自己的信息，还让我背出林雪的信息，没想到竟是用在这里。经过这次，陆氏和林氏不会再有任何合作了。说完，他用邀功般的眼神看向我。伤人重利，陆廷峰帮我不过是因为林氏的体谅和故事完全没办法比。林雪无地自容地站在原地，她用恳求的眼神扫过我们所有人，可没有一个人搭理她，气氛就这样冷下来了。这不就是作弊吗？太丢脸了！林雪刚刚还表现得和陆公子那么熟悉，有点想脱粉了。无奈下，导演只能匆匆宣布这一期暂时结束拍摄。拍摄结束后，许久没联系的养父母给我打了电话：“宝贝，妈妈都看到了，你受委屈了。你等着，我和爸爸马上回国给你撑腰。”我抽了抽鼻子，有点感动。爸妈你们放心，我摆得平。等去了西维亚庄园后，一切都水落石出了。我语气迟疑，继续说道：“还有就是，我哥那边挖出了林氏很多偷税漏税的事，以及林雪欺凌小演员的黑料。在这期节目结束时，我想彻底搞垮林氏，但是林雪毕竟是你们的亲生女儿。”没等我说完，我妈就打断了我。我呸！林雪才不是我亲生女儿呢。宝贝，你不知道，你其实是妈妈的大学同学得了重病后托付给我的。我和那个同学并不熟，但出于不忍，还是接受了。我们家永远只有你一个女儿。林雪她算哪根葱？知道林雪并非养父母的亲生女儿后，我彻底放下了心。天凉了，快该让林氏破产了。由于之前的事，网络上对林雪的恶评层出不穷。就在这时，林雪发微博道歉了。很抱歉打扰到大家了，那张纸条是工作人员突然塞给我的，我没有仔细看过内容就开始拍摄了，对于作弊行为我完全不清楚。当然，只道歉还不够，林氏的官方微博还配合转发抽奖了50个1万和10张环游全球的飞机票。在金钱攻势和水军帮助下，网络上不和谐的声音几乎都消失了。我相信小雪，她一个富家千金，真的没必要做那么掉价的事。陆公子好喽，一个大男人跳出来指责我们小雪，别的不说，他给的真的太多了啊！富婆姐姐养我，这件事就算了吧，反正我看节目只是想看千金的富贵生活。+1，最后一期综艺如约而至，我们终于要前往西维亚庄园了。导演临时取消了带男伴的条件，所以这次去的只有我和林雪。上了飞机，林雪对着镜头开始介绍西维亚庄园。这是西维亚庄园第一次对外公开里面的设施哦。之前有风声说这座庄园是富豪给子女买的成人礼物，我爸妈知道后说等我20岁了也送给我一座庄园。他的脸上洋溢着幸福的微笑，弹幕也很快吹捧起来。我羡慕死了，太有钱了吧，这就是娱乐圈唯一千金。林雪又转过头，虚伪地对我笑了笑。姐姐，你坐头等舱会不会有些不习惯呀？你有不懂的都来问我就好。我确实不常坐头等舱，因为大部分时间都是私人飞机出行。林雪好善良，还主动关心顾荣。我倒是觉得林雪好假，明明是在故意羞辱顾荣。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弹幕吵得很厉害，热度不断攀升。终于，我们到达了西维亚庄园。看着眼前熟悉的庄园，我勾起唇角。迎接我们的是一位自称王经理的负责人。我定睛一看，这不是当初请的看门保安吗？竟然趁我不在擅自答应林氏的商业请求。那头林雪已经喜上眉梢的和他套起近乎来了。突然，林雪责怪地看向我：“姐姐，这位是负责人，你怎么不来打招呼呀？”我大摇大摆地走到王经理面前，露出一个和善的微笑。王经理你好。王经理这才看见我，他一看清我的脸，立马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，嘴唇动了动，像是要解释什么。我一个眼刀飞过去，示意他给我闭嘴。王经理脸色难看，额头流下冷汗，点头哈腰道：“你好，你好。”弹幕疑惑，这是怎么了？感觉氛围不太对劲。这个王经理对顾荣的态度比对林雪好多了。不会是顾荣收买了王经理吧？脑残粉真的搞笑，一会说顾荣家庭普通，一会顾荣又有能耐收买别人了。王经理把我们带到庄园内部后，几乎是逃一样的离开了现场。没事，事后该清算的一个都逃不掉。庄园优美的景色让看到的所有人都发出惊叹。哇塞，太漂亮了，好好奇这座庄园多少钱啊？搜了一下，成交价10亿，我不敢想象那个千金大小姐该是多幸福的小女孩。这时，一个女仆打扮的人迎了上来，请2位千金前往庄园内部参观。这位女仆我之前从未见到过，看来是王经理那边找的人。我注意到林雪和女仆交换了一个眼神，随后又不怀好意地瞥了我一眼，看来她又布置了什么陷阱等着我。期待，坐等。女仆带着我们参观了庄园内部，
他特意指了指其中一间房间，这是庄园主人大小姐戴安娜的房间。戴安娜就是我的英文名。林雪立刻走进去，还拉着我一起。我直觉等会的好戏就会在我的房间开场。这算什么？搞事搞到正主面前？卧槽卧槽，我都不知道怎么用中文来描述了。床头柜上的宝石不会是真货吧？我是珠宝专业的，肯定真货，成色还是特别好的那种。林雪突然提起了我，姐姐，我们能参观这里，还是多亏戴安娜小姐的肯许。之前我和戴安娜小姐还在网上相谈甚欢呢。听到这话，我都替议会的林雪感到尴尬了。我怎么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和她相谈甚欢了？弹幕又兴奋起来。我们小雪不愧是千金，和戴安娜小姐都是朋友，感觉顾荣和这个地方格格不入哎。顾荣明明很漂亮好吗？而且我觉得她一看就是富贵相。前面的别给顾荣挽尊了。看完我的卧室后是自由参观时间。就在我和林雪随意的在庄园走动的时候，刚刚女仆突然跑了过来，她一脸紧张，严肃道：“戴安娜小姐的房间里丢了一条钻石手链。”林雪适时露出讶异的神情。我乐了，感情在这里给我挖坑呢。两位千金，请让我检查一下你们的随身小包。我用脚趾头都能猜到，现在那条项链就躺在我的包里面，恐怕就是趁我刚刚去上厕所的时候放进去的。弹幕已经炸开了锅。啊，这么戏剧的吗？要偷应该是顾荣偷的，林雪这种千金小姐不可能会做这种事，肯定是顾荣干的啊！这个贱女之前还被包养，啥事干不出啊？也别这么断言，我感觉这件事出现的时机太奇怪了。我和林雪把包递给了女仆，果不其然，当着摄像头的面，女仆从我的包里搜出了那条钻石手链。这条手链还是当初我哥送我的礼物呢。弹幕沸腾了，不仅是弹幕，微博上井号顾荣小偷井号的词条也在不断攀升，最后稳稳落在了榜1。看来他们是诚心要把我搞臭了，这样之前那些事就能顺理成章的全部推在我头上了。而林雪则能美美从之前的负面信息中脱身，我可不会给他们这个机会。证据确凿，没得洗了，拖走吧。顾荣这下要坐牢了吧？恶心死了！之前那些帮顾荣说话的都给我谢罪，我还是觉得太巧合了。别给你家主子洗了，黑的洗不白。我摊开手，丝毫不慌，把监控调出来看看吧。女仆开始威胁我了。这位小姐，我也没有权限调监控，我已经报警了，剩下的话你就和警察说吧。姐姐，我们林氏哪里亏待你了？你要做出这种事。林雪一副为我感到痛心的样子。顾荣赶紧进局子吧，希望小雪别被顾荣这个贱人牵连到了。我掏出手机，你没有调监控的权限，可是我有啊。早在来这里之前，我就联系了原本管理庄园的管家张叔。张叔这段时间被调去了别的业务，这才让门口保安乘虚而入。他在知道情况后，本想立刻冲过去解决这群人，却被我制止了。哪有什么比当场打脸更愉快呢？我打了个电话，张叔，你可以过来了。林雪一脸莫名其妙，像在看疯子一样看着我。姐姐，你在说什么瞎话呢？弹幕也在冷嘲热讽。顾荣这是得了臆想症吧？顾荣怎么可能有权限？总不可能顾荣就是戴安娜大小姐吧？哈哈哈！别做梦了，顾荣如果是戴安娜大小姐，我倒立吃屎。林雪看笑话般的抱起了肩，脸上满是嘲弄。那我们就等等姐姐你说的那个张叔吧。我怜悯地看了他们一眼，人不作就不会死。由于张叔就在附近待命，不到10分钟他就过来了。这就是张叔，不就一普通中年男子？顾荣发疯实锤了。你们也别说，这个张叔长得还挺精英的。就在这时，女仆颤抖地出了声：张管家。张管家没有理会他，而是对着我恭恭敬敬地叫了一声大小姐。全网骇然，林雪的脸一下子变得比她的名字还白。她喃喃道：什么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弹幕疯了一般的刷屏。是我想的那个意思吗？如果我没理解错，顾荣就是戴安娜大小姐。果然艺术来源于生活，电视剧都不敢这么演。我不信，管家朝着的方向也不一定是顾荣啊。骗骗哥们得了，别把自己也骗了。在场除了顾荣，只剩林雪和女仆。林雪很明显不知情啊。张管家毫不客气地对在场的其余人道：简直是笑话，庄园主人还要来偷自己的手链。监控我已经调出来了，现在就去放映厅里播放，让我们一探究竟。话音刚落，女仆啪的一声跪了下来。张管家，求您饶了我吧，都是我一时鬼迷心窍，我真的不知道这是我们的大小姐啊。我冷冷地看向跪在地上的女仆，说出来，是谁指使你陷害我的？女仆抬起头，满脸狰狞地指向一旁正在不断后退的林雪。是林氏他们收买了我，要求我陷害您的。他们说要让你彻底刻在耻辱柱上，当林雪的垫脚石。林雪跌倒在地，泪水不断掉落。弹幕疯狂了，我真的要吐出来了，感情我们这群观众全被林氏给完了。顾荣实惨，如果不是她是真的大小姐，那就真的百口莫辩了。太恶毒，太恶心了，林雪还好意思草小白花的人设。我不相信，雪怎么可能这样？我还是支持林雪，不管怎样，林雪是千金大小姐的事实还是没变的。前面的追星把三观追没了，林雪家有钱和你们有啥关系？喜欢钱的话，那顾荣家不是更有钱吗？很快，警察也到了，与他们一起来的还有我的父母。爸妈，你们怎么也来了？我跑过去，嗔怪道。看到我的父母，林雪的眼睛一下子亮了起来，像是抓住最后一根稻草那样，她凄厉地喊道：爸爸妈妈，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啊！弹幕被她说的话无语到了，怎么还不死心啊？哎，我突然想到，
既然是真假千金，林雪还真是顾荣养父母的亲女儿。啊，那岂不是林雪得不到惩罚了？我父母听到林雪的话，缓缓走到她跟前。林雪眼里瞬间爆发出戚戚的光芒，甚至在这时候还有心情得意地瞄了我一眼。啪的一声，我妈出手了，这一巴掌是替我女儿甩的。啪，第二声传来，这一巴掌是我自己想打你。林雪被这2巴掌打懵了，呆呆地坐在地上。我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吗？我上前补刀。当然不是了，你的亲生父母早在10几年前就去世了，他们死后才把我托付给了我爸妈，你可别做进入我们顾家的梦了。林雪彻底发了疯，她不断地抓起自己的头发来，眼睛死死地瞪着我。凭什么你的命可以这么好？我噗嗤一下笑了。你不觉得自己活该吗？如果不是你们林家先搞这套，说不定我们还能达成合作，让林氏更上一层楼。可现在呢，你完了，林家也完了。不，林家没有完。我爸爸手里的文件在他眼前挥了挥。确实完了，你们林家偷税漏税的证据，以及你林雪霸凌进卷新人的证据，我们刚刚全都提交给警察了。林雪承受不住接二连三的打击，直接晕倒了。不过她晕了，事情可还没结束。原本的热搜第一早已被井号林氏偷税漏税，井号和井号顾荣才是大小姐，井号给顶了下去。风水轮流转，现在林家变成人喊人打的老鼠了，脱粉了，彻底脱粉了。之前帮林雪说话的我就是个大傻逼。这件事可以入围年度最精彩事件了吧？我一整个目瞪口呆。林氏赶紧倒闭。我早说了，林雪之前的表现就很绿茶，现在终于曝光她的真面目了。我向顾荣道歉，之前不清楚真相就被带了节奏。有人知道顾荣家是什么体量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顾荣富婆求你包养我吧。证据确凿，林氏夫妇很快就因为涉及偷税漏税进了监狱。林氏在此之前本就不景气，现终于破产了。林雪被网暴了3个月，原本的房子也被抵押给了银行，她无处可去，在一个清晨彻底的疯掉了。她被路人送进了精神病院，听说每到晚上她还会喃喃自语。我才是真的千金小姐。对于这些人的结局，我毫不在乎。为了调剂一下心情，我和爸妈以及我哥一起去环游世界了。在海滩上吹着舒适的风，感受阳光的温度，真舒服。